当水桃。啊，这桃桃帅啊！安尼较省行，看会到这个所在。哇，这个都那不行对了。 这拢敢若红树林的，这树啊吼，拢伫水底，安尼拢会活，水拢袂紧来，真好耍啊咧，佫因佫驶到道路啊，再佫捌区，捌区到遮我不亮的咧，安尼差不多100外公尺有啦，100公尺，较等佫继续捌区咧，哇，这个刚刚这个新丰啊，叫红毛港有2边拄仔是伫另外一边的，即马就是来这边的，这对面的新丰的红树林宣导道，这比较好看，这样来看，这拢步道。 红树林真正是哇，这树啊，我都发伫咧水安尼画花。这是个天台尔啦，无哦，后阵还佫有通好行咧。这个拄好对面那条，我顶回有对面遐啦，行起来拄好食。 顶回翕一盘，即摆换走来遮，这整个平台红树林的这全家店面林荫步道，会使讲是林荫隧道啦。
道可以走。这个西滨快速道路一样的，从这一面跟这一面要走过来。车子如果要开到对面过来那就这边这条就不要开进去了那边是没有路的，那风景。它可以叫倒车
嘛，整个都是林荫步道，它叫凤坑渔港。人家哦，古厝足多的，真正足原始的。安尼步道吼，要行要骑脚踏车的，拢足方便的，啊，个风景都是。啊，这个较袂热，小心一点。小心挖掘道路下天线，方面都不得哦，这边挖点光线。因为受去放坑啦，因为人讲放坑有时啊，咱袂讲习惯，所以你过来个行。